门一打开，台湾队长陈杰宪走了出来，大批球迷粉丝欢声雷动，尖叫声响彻整座桃园机场，队长戴上花圈，整个享受在球迷的欢呼中。不过在这之前却发生小插曲。台湾英雄们下机后与副总统萧美琴和总机蔡其昌合照，不过夸张的来了，一群小黄人窜了出来，拉起布条无视选手，挤到最前面，大啦啦的站在副总统旁边比赞拍照。小黄人就是机场里某连锁免税店员工，这样的行为让网友超生气，更灌爆他们的官方脸书，写下难看死了，把球员挤去后面是怎样，以后去买要蹭也要有秩序，整个又吵又乱，不尊重球员就下去啦，一直吵，整个行径都被网友痛批。球员准备离开，又有白色团体乱入，把他们团团包围，甚至挡在正前方，让整个动线大乱，球员们根本寸步难行。不止这样，球员下机前一刻，好几名空姐全挤在机门前，几乎没有路可以走，也没有人控管，让场面一度相当混乱。台湾英雄凯旋归国，人人都想要一睹庐山真面目，但热情如火的粉丝也让今晚的桃园机场频频出乱象。TVBS 新闻廖宗庆，桃园报道。